当老外合租了一个中国室友。Round 18。一边边边，又死了！手太短了，咬不到。等着。Round 18 9。一边儿，我想要毛毛的衣服，太冷了。你是戴毛的吧？过来。这不好了吗？当老外合租了一个中国室友。Round 19。Round 19 1。当老外合租了一个中国室友。Round 19 2。一边边边，又怎么了？我想鼓起雅声，但是这声好痛啊！捏住，等着。好了，不好了吗？哇 ！Round 19 3。一边边边，又怎么了？咖啡太淡了。上次不是教过你吗？画会画，倒来倒去画没了。我来。好了，